老花姨每日一答，回答一下臭宝们的养花问题。老规矩，先站后看啊。老花姨救命，栀子花半死不活，长不大，嫩芽出来了，黑枯了，换土了没用，怎么办？还有救吗？臭宝，水大，有一些个还是有一点点水大肥大的感觉，不要施肥哈、啊，就是。张家伙怎么着呢，你再换，你比方说你这个花有病了哈，你换到一个新的土里面，不要着急施肥，不要着急施肥。这个植物的根系有一个特点，当肥料比较充足的时候它不会生长的。你就怎么着呢，你打个比方说你爸很有钱，你不会很努力，不会很奋斗的，你放心，对吧？你如果说我爹是王思聪，咱就不用说王健林，我爹要是有几个亿，你放心，我100%不会来给你拍视频，不会给你叨叨这些事的。没办法，就是植物也一个道理，你但凡土壤里面很肥，就是你施的肥很多，但凡肥料多它就不长根，还容易烧，还都发黑，对呀、啊、富的流油嘛，是吧，就开始生活就糜烂了呀，不一个道理吗？先素养，先素养，先长根，想让植物长根就是控水跟空气，植物本身自己它那些个营养够它长完根的了， get 这个点。肥料是扶强不扶弱，植物长得越旺你用的肥料它越旺，就像火上浇油，越是这个植物弱的时候你越别先着急给它施肥，先让它长出来根系再说。葡萄风信子两个月了，花见不长，咋回事？一直放到那边啊？你这是风信子吗？我的宝贝儿，你这不是种错了，是把咱家大蒜摁进去了，要给光照的宝贝儿哈，一定要给足光照，光照不足它开什么花呀，反正就是有一些缺光的感觉。你看叶子长得不老少，是这个时候适当的用一点点的花多酮二号或者磷酸二氢钾再加强一下光照。老花姨看看白兰咋了，挺好，以前现在不行了，坐标倾倒，典型的缺铁性的黄化病，就是类似于人的一个营养不良，是吧，就像人那个贫血症，你一说贫血了肯定是缺铁了，但是其他营养也要跟上。这个时候呢，推荐臭宝用反肥水哈，该修剪的也可以适当的修剪修剪，天天喷水，空气湿度倒是注意了，给足一下光照啊、嗯，就是缺营养了，缺素了。感觉你这个叶子上是不是喷过什么药啊？反正也是有些黄化病啊。总体来说就营养不良，它叶片抵抗力不够。你像这种不是缺锌就是缺锰，反正就是缺微量元素，要不然叶子不可能一晒就伤。白兰不怕晒。老花姨给看看这个是水多了还是肥多了？这个水也多了，肥也多了，宝贝儿啊。肥料这个东西啊，跟人吃饭一个道理，你不够了你就再用一次，你一次用那么多。老花姨你好，咋回事？多菌灵以前灌了根，湿度大，大概温度较低，没事。你养这种东西，像蔓绿绒这种东西啊，像竹鱼这种东西啊，阔叶类的，像叶子略微出现点这种，你不用太纠结啊。你真的，你就但凡看吧，你就像你一片的看过去，你不能说每个叶片都不灵不灵的。你看每个人的脸和皮肤也是，你不可能那个皮肤哇如新生儿般那种 Q 弹润滑，老叶子它都这样，而且是现在是春天了，慢慢的天气回暖了，它会长新的，长新的时候你这个老的会更难看，好吧？这个没办法，略微的话呢就是注意一下，防止一下咱们的烂根，加强一下通风。我看您这儿哈，应该也是做的一个保温措施挺好的。像这种出现呢，一般都是因为什么呢？空气湿度达不到，不是那么 OK， 对吗？别的应该是没什么大事。还有一个呢，叶片上只要出现毛病，根里边是100%出问题的，好吧？就跟人一样，你看那个人脸色不好，他身体指定出问题了，要么就是心情不好。植物也同样的道理，注意一下别烂了根哈。因为我看你那边靠着墙通风可能差点意思，就怕这个通风不好，到时候有点闷根。下个寿宝想在二楼弄个花园，砌一排花，种花根会不会穿透楼层啊？你打上混凝土它怎么穿啊？它你一般不会啊，这个没事。你如果说担心的话，你就直接放这种塑料纸，你放上一层塑料纸，这个植物它是穿不透的。它是柔性的根，它不是金刚钻，它不会钻透你的楼层。你放心，你搁36楼种一个花，它还能长到一楼去啊？长不到，好吧？就怕有裂缝，它会循着裂缝往下钻。你要是一般你要做好防水啊，或者铺一层那种塑料布啊，或者说你磨平了、弄好了啊，这个没什么事的，好吧？如果担心的话，就只能像我跟你说这样了。我老花姨养花就专业，其他问题视频留言，拜了拜了，记得点赞。嘿。